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冯交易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一聊 ICT 2022模型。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问题，什么是 ICT 的2022模型？ICT 2022模型呢，是 ICT 在这个2022年发布的一个入场模型。它是一个可以说是 ICT 最经典的一个模型，基本上大部分的模型都是从2022模型里边演变出来的。2022模型呢，可以分为两种形态。第一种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形态，价格呢是从上到下，高低点，高点低点，然后呢在这里出现下一个高点，然后这里低点。这时候呢，这个低点呢，它没有突破下方的最低点，然后呢再形成一个高点，这个高点呢突破次高点，然后呢形成一个更高点。这个呢是一种形态，这两种变化呢就在这里。第二个呢是高点、低点、高点、低点、高点、低点，然后呢再一个高点呢，它直接突破了前方的一个高点，这是这两种形态的一个区别。它的区别呢，主要看一下这里的低点，这个低点呢并没有拿掉前方的低点，然后直接突破，扫掉了上方的这个高点，形成一个更高点。然后呢，这个呢位置呢是这个低点呢拿掉了前方的高点，然后呢直接形成了一个更高点，这样这是两个最主要的区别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ICT 的这个2022模型的三个要素。第一个要素呢是流动性，拿掉流动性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位置呢是低点、高点、低点，然后在这个低点的时候呢，拿掉了前方的流动性，形成一个次高点，然后呢再下来没有创造更低点，然后创造更高点。那么这个模型呢是有效的，因为呢前方是拿掉了流动性的，所以呢在这里出现一个结构变化的话，这里是 MSS，这里是有效的一个结构变化。然后看第二种模型，第二个形态，高点、低点、高点、低点、高点、低点。那么这个呢，直接拿掉前方的流动性，然后呢形成一个更高点，然后呢这个位置呢形成 MSS，也就是结构变化。所以呢，这个呢在下方这里拿掉了流动性，所以它这个结构变化呢也是有效的。这是第一个要素，拿掉流动性。第二个要素呢，就是结构变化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这里低点、高点、低点、高点，那么价格呢突破这个高点引线的部分形成一个 MSS，形成结构破坏。那么这个必须是蜡烛的实体部分完全停留在这个引线的上方，才算是完成了一次 MSS。那么这个是第二个要素。我们看第二个形态，从这个低点呢到高点，那么这个蜡烛的实体部分呢完全停在了这个次高点的上方。那么这里也是一个有效的一个结构破坏这是第二个要素，结构破坏。第三个要素呢是这段上涨的结构破坏，这段上涨的这个过程中呢，要有一个 FVG，我们可以看到这里高点、低点、高点、低点，然后呢形成更高点的时候呢，这里呢形成一个 FVG，必须要有一个 FVG，这是第三个要素。第二个形态呢也是在这里必须要产生一个看涨的 FVG，这是三个要素。然后呢，我们了解了这三个要素呢，我们就可以设置我们入场止损的指令。那么我们看一下第一个形态，它在这里拿掉了一个是拿掉了流动性，一个是结构发生了变化，形成了 MSS，然后呢，同时呢也产生了一个看涨的 FVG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就可以再考虑入场和出场问题。第一个模型呢，我们从这个 FVG 的这个上沿挂单入场。止损呢是这个波段的低点，止盈可以放在上方的流动性，也可以使用这个固定盈亏比，比方说我们使用1:2的固定盈亏比入场和出场。
那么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入场的位置呢是 FVG 的上沿，止损呢是这个波段的低点，然后呢止盈呢可以使用上方的流动性位置，或者说是固定的盈亏比。如果说这个 FVG 很大，比较大的话，那么我们可以在这个 FVG 的中线处挂单。如果说 FVG 比较小，是正常范围的话，那么可以放在 FVG 的上沿挂单。我们看一下第二个形态，这里是 FVG，我们在这个 FVG 的上沿挂单，这个止损呢也要放在这个波段的低点，然后呢止盈的位置呢1:2，止盈的位置1:2，或者说上方有主要的流动性，我们可以看15分钟或者1小时的流动性。这是我们2022模型的入场、止损、止盈。2022模型在什么时候可以使用啊？什么形态可以使用？如果我们关注的一个大的 POI 的位置，也就是一个主要是流动性1小时的高点、低点流动性，日线级别的高点、低点流动性，或者说是这个一小时的 FVG，一小时的这个15分钟的 FVG 等等，在这些大范围的高时间框架下的这个 POI 位置，我们可以考虑使用1分钟或者5分钟的这个2022模型来进行入场。OK，今天的这个关于 ICT 2022模型我们就介绍到这里。如果您有什么问题，欢迎留言，我们一起交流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